朋友们，回到家第一件事，冒雨过来修车。第一个问题就是我这个油箱啊，这个问题已经出现2、3个月了。就是我加满油以后，走那个颠簸的路，一颠它这个油箱就响。你看啊，就是这种声音。我不知道是螺丝松了还是啥，反正这个声音听着很难受，我也不放心。这个问题今天要给它解决一下。第二个问题就是我这个车吃胎了，你看我这吃的现在是一块一块的，这边都已经磨平了，这里也磨平了，然后这里的牙还很深，一块一块的。现在车子开起来都是抖，跑到70-80码。一开始车子跑偏，我想哪个货车不跑偏，我也没有在意。直到最近这段时间，我发现轮胎车的一块一块的，然后车子开到70-80码，方向盘都抖，驾驶也都是抖的。然后我现在的怀疑不止简单的跑偏，可能是拉杆球头啊或者什么立柱之类的坏掉，插销立柱可能什么坏掉了，要修一下。修车师傅用千斤顶把我前面车子顶起来，然后进去检查了一下，发现拉杆球头啊立柱什么的插销都是好的，没有坏。然后他决定叫一个专门做4轮定位的过来把我车子做个4轮定位，因为术业有专攻嘛，他不是专门做4轮定位的，所以准备给我从外面叫一个认识的人。然后他把我车子情况跟专门做4轮定位的人说了一下，人家了解情况以后说应该是前面的轮毂变形了导致的吃胎，然后现在的解决方法是让先把前面2个轮子导到后面的轮子给它导到前面，这样先观察一段时间看看，如果还不行，他下次再过来做个4轮定位。轮胎导好以后，又把6个轮胎全部检查了一下，看看有胎压不足的，再给它充点气进去。后面4个轮子全部看完了，看了一圈，只有这边2个轮子还是比较好的，所以把这边后面2个轮子全部导到前面了，把前面2个轮子全部导到后面了。现在师傅在帮我检查第2个问题，就是油箱异响的问题，支架绷带都看了一下，也没发现什么问题，只能把我这个绷带的螺丝松掉，又重新全部给它紧固了一遍。又检查了一下，发现我这个保险杠变形了，跟这个油箱绷带已经挨着了，不知道是不是这个保险杠跟这个绷带摩擦产生的异响。2个问题目前暂时都解决了，在回家的路上我又试了一下跑偏的问题，车子现在已经不往右偏了，也不用说往左边拽方向了，但是现在又有一个什么问题呢？方向盘回正，车子稍稍往左有点跑偏，不知道是不是我的错觉，等下次上高速了再跑跑看。目前先这么低吧，日常跑车再多留意一下，看看会不会吃胎了。搞定了啊！此次花费50块，老板说30块钱，但是我看着下着雨搞了1个多小时，不容易的。虽然我跑车也不容易，但是我觉得30块确实有点少了，我给了老板转了50块钱啊。然后暂时先这样跑着，我希望这次能一次性解决问题啊。